刘延平、孙立军、孟建柱建的公安部八局，在所谓的平安大道中纪委旁边。那么整个这个过程是孟建柱建的一个抓人的、抓政敌的，要长治久安，长治共产党员，长治公安和政法委的，永远保证平安的平安大道新八局。不知道关了多少人，抓了多少人，最后没想到孙立军、孟建柱、傅振华都倒在了那儿啊！无数个公安人员、中纪委人员倒在了那儿。我相信最后孟建柱、黄奇山都有可能死在那儿，包括这个公安部原地下室啊，还有北戴河地下室。北戴河地下室听说最近关了很多人，从7月3号到8月1号，然后到了现在，我估计每天都进人。所以说北戴河的所谓中央九局地下室、公安部啊大楼地下室和平安大道的中央八局地下室，以及中纪委原来的江青的官员盖的中纪委大楼，中纪委大楼的整个后边的厨房啊，还有地下室，都改成了共产党的监狱了。所以说战友们，这意味着什么？共产党内部的斗争已经到了没法收的程度。这个共产党很多人以为搞文化大革命只会打别人、革别人、要人别人的命，从来没想过文化大革命再回来就要你们这帮人的命，而且官越大最后越危险，所以曾庆红出事了。